做女生就要提升的自觉，谁给你的胆子？你跟薇薇下楼！我觉得没有。我大儿子要把他白月光接回来和大儿媳同住，大儿媳因嫉妒被白月光下了来，这不是3年前的事吗？重生了。前世我盲目溺爱孩子，结果把老大养成眼盲心瞎的废物，家产也被二女婿骗了个干净，老三更是联合外人，在我重病时亲手了结我的生命。嫂子，公司已经破产了，再这么给妈治下去，家里别墅都得卖了呀！老三，我好不容易把江晴挤走，嫁给你大哥，这还没享几年福呢，就让你们把家产败了个七七八八。大哥和二姐不在，今天就由我们3个做决定。妈，长痛不如短，送你一程。你们干什么？把李阳气爸会死的！小三，快动手！不要！我一直瞧不起喝酒的儿媳，在我弥留之际不离不弃，倾心伺候。我没有对的。还敢狡辩！住手！妈，他一直瞧不上我，嫌我出身低，不配嫁到陆家，他绝对不会帮我。难道他又想亲自教训我？前世这愚昧儿子不仅抛弃善良的妻子，还娶了个毒妇回家。今天我便要好好教训教训你这个眼盲心瞎、又缺又笨的蠢货！妈，你做什么？当然是教训你。重活一世，我定要保住公司，阻止这逆子出轨，将那逆子训成真正顶天立地、有责任心的男人。先起来，地上凉。有什么事，妈替你做主。大儿媳江晴被原生家庭拖累，摊上好赌的爸、偏心的妈和吸血鬼的弟弟。打工遇到我这大渣男儿子，当替身签了3年结婚契约。婚后被我各种打压搓磨，可他却在我弥留之际一直照顾。妈，你糊涂了，做主！他推人下楼，证据确凿，薇薇头上的伤就是铁证，你居然还维护他！程泽，你别说了，怪姐姐。姐姐可能是看到你把黑卡给了我，一时气上头，所以才……我相信她不是故意的。薇薇，你就是太善良了，到现在还替他说话。程泽，我就说我不要你的钱，你非要给我，现在不仅惹姐姐生气，别人还以为我回来就是要图你的钱呢。胡说什么呢？这张卡本来就是我自愿给你的，跟他有什么关系？一个替身也不吃醋。我没有，我真的没有，我只是跟他说了几句话，然后他就……闭嘴！还敢嘴硬！够了！江晴是你的合法妻子，当一个女人决定嫁给你的那一天起，就等于把终身托付于你。你不但不对她负责，还把钱给外人，你还有理？阿姨说的对，这卡我还是还给姐姐吧。我这次回国就是想看看程泽过得好不好，并没有别的心思。是程泽心疼我，没想到惹姐姐不高兴了，造成了这么多误会。他只是你的替身，有什么资格跟你生气？你家里什么情况我不知道吗？你本身出身就不好，只是我们家保姆的女儿，家里的钱都够你出国读书去了。你不要钱以后怎么生活？这死儿子简直无药可救，
没看到我儿媳都快碎了吗？还在心疼这个外人。好啊，既然不想要，那就还回。陆家的钱，只有我陆家的儿媳妇有资格还，别的阿猫阿狗碰一下，都是脏了我陆家的门楣。拿着。这老太婆不是最讨厌江晴吗？怎么突然变了？婆婆的话从来都是裹着刀子的糖，这钱绝对不能乱花，万一用了，然后一定用这个借口来折磨我。妈，这张卡本来就是我给微微的，江晴她凭什么拿？她推了人，您不仅不罚她，反而赏她。咱们陆家的家法是摆设吗？看不清自己身份的人就该受罚，滚出去，回到院子里难行。朝夕相处3年，始终捂不热他的心，他真的对我没有一丝真情，一切都只是合约，只是。看着，论罚，这个家还轮不到你来罚。上周因给婆婆端洗脚水，不小心洒了一点出来，婆婆便骂我不懂规矩，请出家法便抽我。难道今天婆婆也要请出家法？妈，你终于看清楚了，那您想怎么罚她？你站起来吧。你是左腿坏了对吧？妈，你到底要怎么去惩罚这个？看清楚了吗，儿媳妇？罚人挑弱点，打蛇打七寸，就如猛踹瘸子那条好腿。妈，你疯了！阿姨，您这是做什么？医生说了，承泽这条好腿不能再受重创了，您这是要毁了他吗？我毁了他？我儿子原本健健康康的，到底是因为谁，才变成现在这副瘸腿的可怜模样？这老太婆突然脑子转过弯了。妈，陈年旧事何必再提，都是我自愿的。哟，自愿？当初他抛下你，非要出国，你深夜飙车去机场，半夜出了车祸，从此左腿残疾，而他呢，在国外逍遥自在，甚至连一个电话都没有给你打过。他配得上你的自愿吗？阿姨，当初我不知道承泽出了车祸，我是真的不知道。妈，微微当时并不知情，所有事情都是我一厢情愿的，您别为难她了。哟，可真是深情啊！可我怎么不见你对你名门正娶的媳妇有半分维护？一边在那脚踏两只船，一边带着这破玩意儿装什么无情佛子？你当真以为我不知道？你刚一回来就把我儿媳拖进房间里，玩个几天都不出来，还在别墅偷偷打洞建地下室，你想干什么？玩囚禁 play 吗？妈，你胡说什么呢？这儿子真是养坏了，表面装佛寺，背地里玩的正火，一边用契约拴着江婷当替身妻，一边和白月光纠缠不清。再不管教，迟早要出事。今天妈就给你好好上一课。妈，你说什么？妈，我看你也不想要媳妇儿，那今天我就满足你，亲自给你剃度。今天就送你上山进寺庙，让你当一个真正的和尚。妈，你别冲动，你先把他放下。你不是一心向佛吗？我这是在帮你斩断3000烦恼丝，祝你早入空门。别动！不要！我的头发！妈，今天到底怎么了？以前最瞧不起江晴，更没有对我大声一句，今天居然为了江晴剃我的头！妈，好像真的不一样。从前陆承泽皱一下眉，妈都要心疼半天。可今天，妈不仅骂他、踢他，还动了刀。阿姨，
为江晴是我陆家名正言顺的大少奶，你算个什么东西，也敢在我的地盘来指责我管教我的人？儿媳妇，不怕啊，妈相信你不会做出推人下楼之事。既然有人污蔑你，那我们就拿出证据，堂堂正正的来证明自己的清白。管家，将今天下午2楼露台以及走廊的监控全部拿过来。夫人，这是您要的监控备份，现在需要我投屏到电视上。好，把画面放到最大，我倒要看看我这儿媳妇是怎么把你推下楼。真相大白。陆承泽，好好看看你这单纯善良、柔弱无助的白薇薇是怎么自导自演来诬陷你的妻子。白薇薇，铁证如山，你还有什么好说的吗？薇薇，不是这样的，我当时太害怕了，我产生了错觉。承泽，你是知道我的，我连一只虫子都害怕，我怎么会有害人的心思呢？我们可是彼此最了解的人。原来是这样，我就知道你一定不会做出这种事情。妈，都说了是我。眼盲心瞎的孽障，这真相都摆在眼前了。你媳妇的委屈血淋淋的摊在你面前，你还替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开脱吗？阿姨，都是我的错，求您别打承泽了，你要打要骂就冲我来吧。好啊。薇薇，妈，你怎么能动手打人呢？薇薇已经知道错了，你解释了都是误会，你非要咄咄逼人吗？愚蠢至极！你们2个想当苦命鸳鸯？好，我成全你们，离开陆家，就不再是陆家的人。从今天开始，陆家你休想再动用1分1毫。好，走就走。薇薇，我们走。没了钱，我要这个瘸子干嘛？这个老太婆虽然完全变了，但是她肯定还爱儿子，这些应该都是气话。等气消了，大不了我再回来。妈，那我也先回去了。小晴，等一下。来了，妈是不是觉得我让她和儿子彻底闹翻，觉得我是克星，又想罚我？小晴，都是我这个做婆婆的失职，都怪我没有早点看清，所以才让你受了这么多委屈。妈给你道歉，对不起了。妈，您不用跟我道歉，是我的错，是我没有留住承泽的心。这孩子孝顺乖巧，比那个被猪油蒙了心的逆子强100倍，简直就是鲜花插在牛粪上。这一世我定要好好保护他，不受任何伤害。小晴，不是你的问题，是我现在才知道，这过度的溺爱只会让子女忘记生而为人的基本责任，嫁给承泽，委屈你了。小晴，以后你就是妈的亲闺女，妈会永远保护你的啊！妈，小晴，你要是觉得跟承泽过不下去了，想离开，妈绝不阻拦。是不是因为那份契约？契约的事情你不用担心，妈会处理。这陆家还轮不到他陆承泽来做主，妈只希望我的小晴可以坚强独立的为自己而活，不要再为一个不值得的男人浪费自己的青春和人生啊！我知道了，妈，我会考虑的。还考虑什么呀？我那渣儿子有什么值得你留恋的？妈看呀，
你就是没吃过什么好的，所以才会觉得陆城的那块又臭又硬的石头是块宝。走，妈带你开开眼界去，让你见识见识什么叫真正的男人。走。小青啊，记住妈的话，身为陆家明媒正娶的长媳，最不缺的就是底气和钱。这些黑卡都是我给程泽的，不限额度。今天啊，都归你了。来，妈，我不能拒绝。我陆家女人管钱，这是规矩。进来。装什么清冷佛子？收集这些天价的串儿。小晴，这些也都归你了。啊，妈，这太贵重了。这才哪到哪呀？妈还准备了更惊喜的，活的。活的。Turn down for what? Turn down for what? Turn down for what? Turn down for 小晴，看到了吗？这才是真正的男人。我那儿子又瘸又丑，天天拿着佛珠在那硬装，有什么值得你喜欢和伤心的？以后呢，跟妈混，保管你大长见识。小伙子们，来吧，上才艺吧，让我儿媳妇儿好好见识见识。怎么样，儿媳妇儿，喜欢吗？感受到了吗？这才叫男人的力量。我那渣儿子他哪有？儿媳妇儿，你就不要犹豫了。妈今天把话放这儿，不管将来你选谁，但凡是你生的，妈都当亲孙子一样对待。都听到了吗？今天你们谁能让我儿媳妇开心了，这些就都是你们。这机会就摆在眼前，看你们谁能有本事富平子贵。谢谢夫人。也不知道小晴她想通了没有？那8个活色生香的大小伙子摆在她面前，她都不心动，难道8个真不够？再来88个？真甜。他好像很久没回家了。陆振廷，他好像很久没回家了。显如，医生，医生，是谁？谁拔了你的氧气罩？老婆，你坚持住，你一定会没事的，老婆。医生，医生！显如，不要！我求你了，显如，不要离开我，显如。30年前，我跪在我爸面前求了3天3夜，才换来跟你的联姻。显如，不要离开我，
我一直以为我们只是联谊，他根本就不爱我，所以我在他面前故作惊傲，从不主动。前世3世就这样冷冷淡淡的过了，可没想到我死后才知道，原来他这么爱我。初夏温和拂过我心头，当指尖触碰温软的手，家里出了点事，是关于橙子和他媳妇的，还有我也有话想对你说。你说你最近红豆是方便从国外回来吗？春来发几枝，若你想，我马上就走。好，路上注意安全。你是我做过最好的事。夫人，不好了，出事了！大少夫人她出事了！怎么回事？江晴，你简直就是个毒妇！在外面点头摸就算了，被我发现后，居然让你弟弟开车撞我，简直恶毒至极！怎么，你是觉得我死了，我的财产就都是你的了，你就能跟外面的野男人在一起？做梦！橙子，不是这样的，你相信我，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我怎么可能找人来撞你，让你发生车祸呢？姐，你别说了，姐夫都知道了，我都招了。小婉，你是要什么了呀？姐，不是你让我干的吗？你说，如果姐夫发现了你出轨的事情，就让我找车把他撞死；如果姐夫死了，你就能继承陆家的大部分财产。还说到时候也有我的份儿，我这才鬼迷心窍的呀！胡说八道什么？我从来都没有让你这么做过。铁证如山，你还敢狡辩？不是这样子的，绝对不是这个样子的。这老太婆那么宠儿子，这次都上升到要他儿子的命了，总不会还留着江晴这个贱人。不可能，那莫是我找来的。小晴根本不可能因为这件事就找人撞橙子。他要是有这狠心和算计，也不至于自己被欺负成这样。江武整日游手好闲，嗜赌成性，以前就没少扒着小晴歇歇。他的话一个字都不能信，都给我放手！谁允许你们这么对我儿媳妇的？走。妈，你相信我，真的不是我做的。妈，这次你别维护他，人证就在这儿，若不是微微推开我，我已经被他们撞死了。姐姐，你好歹也是承泽哥的妻子，出轨已经是不忠了，竟还为了钱要害承泽哥的命，这是要坐牢的。报警，立刻报警！我要离婚，让你净身出户，牢里坐穿。慢着！我看净身出户的人是你，陆承泽。妈，你疯了！我可是你亲儿子，差点被这个女人撞死，你居然还维护她！就因为你是我的亲儿子，之前我对你百般溺爱，千般纵容，可结果呢？把你养得眼盲心瞎了。妈，他亲弟弟都承认了，证据确凿。我不明白你为什么还相信呢？把这个蛇蝎心肠的女人给我送到警察局！是。我看谁敢！这陆家，我才是当家主母。你说是我儿媳指使你开车撞的承泽？是的。你说他当面指使，那时间、地点、具体细节一字不差的说给我。说不出来了吧？那我说，你们口中所谓小晴出轨找男模，那些都是我给他找的。你能在婚后和别的女人纠缠不休，我儿媳怎么就不能？要是说小晴因为这事儿
找人开车撞你，简直是笑话。如果南谋真是妈找的，那江晴确实没有作案动机，难道真是我误会了？钱，那就是因为钱。我姐说了，如果姐夫死了，她就能获得大部分财产。钱？那指使你的幕后凶手，怕是还没有调查清楚。早在3天前，我就已经将原本属于陆家长媳的那一份交给了小倩，包括陆承泽名下所有资产。什么？这个死老婆子疯了，居然把钱全部交了出去！如果不是江晴之事，那会是谁？老实交代，幕后主使到底是谁？陆生问你话呢，你说呀。你不说是吧？那我替你说，这个烂赌鬼弟弟一定是收钱害人的。你们看清楚，义凶杀人的是白薇薇。薇薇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难道真的是你？承泽，我没有。我们20几年的情谊，难道连你也不相信我了吗？证据确凿，你还敢否认？白小姐，你先是自导自演坠楼苦肉计，再是买凶杀人搞诬陷，你这手段真是可以。最恶毒的人就是你。薇薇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承泽，我没有。之前是姜伟说他欠了钱，要我借给他，我想着他是你的小舅子，所以才……承泽，我们是青梅竹马，我怎么舍得伤害你呢？演得这么拙劣，还有证据在手，我这蠢儿子肯定不会再相信这个恶毒女人。薇薇，我相信你。妈，薇薇一心向善，她帮助别人再正常不过了。这是一份转账记录，不能证明什么的。说，是不是白薇薇指使你？说话！不能给了薇薇，她还怀着我的种呢。她说过，只要把江晴拉下水，她就会拿着陆家的钱救我出来，和我远走高飞。说话！就是江晴指使的。妈，你看，他亲弟弟都指认他的，还能有假？看来这次没法彻底解决白薇薇了。真是愚蠢至极，这么假的证词你也相信啊？就因为白薇薇一句话，你就相信你的老婆要害你？转账证据铁证如山，你根本就当看不见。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蠢儿子？管家，报警！是，夫人。慢着，妈，在事情还没有查清楚之前，我不允许任何人动薇薇。陆承泽，你今天要是再敢拦着，就跟这个恶女人一起滚出这个家！我说了，不许任何人带走薇薇。夫人，先生回来了。这么热闹，还没进门就吵吵闹闹。爸，陆叔叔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妈，你回来的正好，妈她疯了，因为一份转账记录，非说是薇薇买通姜伟陷害我，还要报警，简直荒谬。爸一向明示你，我又是家中长子，爸一定会帮我的。胡闹！妈，你听到了吧？别闹了，就算撞我的不是江晴，更不可能是薇薇，你别再攀污她了。说的是你，为了一个外人，敢顶撞你母亲，谁给你的胆子？陆承泽，白薇薇指使姜伟开车撞你，铁证如山，你还要眼盲心瞎到什么时候？难道真的要等到他把咱们这个家都毁了，你才肯信吗？别吵了，承泽，我不希望你为我和家里生出嫌隙。既然阿姨非说是我，那就是我吧，我早就是。薇薇，你为什么要为你没做过的事情承认？我不许你走。把家里搞得乌烟瘴气，要么就一起滚！来人，把这2个人给我带出去，让他
连并证据一起交到警局。是，先生。不，姐，你可是我亲姐啊！你要帮帮我，我不想坐牢啊，姐。妈，程泽那么相信一个外人，我到底做错了什么呀？好孩子，不是你的错，错的是那个被朱由蒙了心的混账。你相信妈，妈一定会帮你出这口气的。先回去休息吧。30年前，我跪在父亲面前求了3天3夜，才换来跟你的联姻。我求你了，心儿，不要离开我。其实不知他的深情，这一世我该主动一下。陷入意想不想不靠近，这次叫我回来，也不过是2次的事，我还是少在他面前出现，惹他厌烦。时间不早了，早点休息，我去客房睡。哎，夫妻之间怎么能分房来睡？跟我一起睡。关于儿子的事情，我想和你聊聊。果然，他心里只有儿子。好。法拉利老了，也还是法拉利，这身材，这胸肌，前世我怎么就眼瞎？你好好看我。真甜，坐。坐这儿。今天第2次他拉我的手，还在我洗完澡的时候，让我贴着他走。难道想例行公事吗？老公，今天的事情你怎么看呀？我愿意。哦，我的意思是，你想做什么都行，我都听你的。那怎么能行呢？你是一家之主，这此不教父之过的。从今往后啊，孩子的教育你也必须得参与进来。孩子的教育？不然呢？你以为我说什么呢？哦，没什么。你让我做什么都行，我绝不推卸。只是，你之前很少让我接触孩子的教育。你也说了，那是以前嘛。以前是我不对，固步自封。但是，现在我醒悟了，你才是我最亲的人。唯有我们一体一心教育孩子，这个家才能越来越好。这一世，我定要好好守护这个家，还要把前世未曾珍惜的弥补回来。这还是我。之前他从不干涉孩子们的发展，也不让我参与管教，对孩子们更是溺爱到听不进半句批评。对了，真婷，你相信前世今生吗？前世今生？对，前几天我做了一个梦，我梦见程泽跟江晴离了婚，还把白薇薇娶进了门。那个人他手段了得，他挥霍无度，还联合2女婿掏空了陆氏财产。这之后我中命在床，我没想到他们竟然还联合老三，拍了我的氧气管。别怕，别怕，这些都是假的。只要我陪在你身边，就不会让任何人欺负你。真甜，这个梦真的特别真实。我醒来之后，浑身冰凉的，我就在想，这个家绝对就不能这样毁了。所以，咱们得一起管。趁现在还有回旋的余地，咱们将孩子的3观扳回正道。你愿意帮我吗？当然，只要你不抗拒，我会一直待在你身边。
前世我真是瞎了眼，没看见这副冷硬外表下，竟藏了这样深沉的温柔。气氛都到这儿了，光口嗨可不行。仙儿，平时健身没偷懒啊，前世都是例行公事，没好好享受，这一世我可得好好补回来。老公，你说我们多久没见了4个月18天。那你想我吗？想。我有话想跟你说。那个小晴啊，你进来吧。对不起，爸妈，我来的不是时候。没事，小晴，进来吧。有什么事跟妈说呀？妈，我想清楚了，我想解除契约，离婚。是那个顽固不灵的糊涂蛋没福气。小晴啊，妈支持你。谢谢妈。小晴，今天晚上你先回去好好睡一觉，明天妈亲自给你做主，这该走的手续，该争取利益，1分都不少。好，爸妈，那我就先回去了。哎，回去睡吧。老公，这下终于没人打扰我们了，那我们继续。求之不得。妈，你一大早叫我回来，什么事儿？果然，他们就是说说而已，不舍得儿子在外面受苦。小晴，你说吧。陆承泽，我们离婚吧。离婚？离婚？好啊！江晴，你一个替身，有什么资格跟我谈离婚？我不同意。就算我是替身，我也是你的合法妻子，我有权利跟你提离婚。离契约到期还有3个月，现在和我离婚，要赔付3000万的违约金，你敢吗？不离，那我做了这么多，不就前功尽弃了？承泽，都怪我，是我让姐姐误会了，她才闹脾气呢。我给她跪下道歉。江晴，你够了！凭什么让薇薇给你下跪道歉？你非要这么咄咄逼人是吗？白小姐，你这演技不去当演员真是可惜了。别说了，3000万我给，今天这婚必须离。我支持离婚，违约金的问题我来搞定。李律师，进来吧。夫人，你们非要这么逼我是吧？妈，你是我亲妈，居然帮她还钱！要是能让小晴远离你这个渣男，别说3000万，就是3个亿我也出。妈，我是你亲生的吗？车祸的事情已经查得很清楚了，是江我一个人干的，跟薇薇无关。就你这脑子，出门可别说是我儿子。林律师，这份是契约以及离婚协议，你好好看看，尤其是违约金，一定算清楚了。是，夫人。看完了，这种违背公序良俗的合同，在法律上不具备任何效力。陆承泽先生，你无权因为这一张契约而约束江小姐。什么？你还真以为在这演短剧呢，可以为所欲为？而且陆先生，您需要赔款至少1000万。根据民法典及契约第5.2条补充规定，婚后若一方存在损毁夫妻共同财产利益的行为，另一方有权追偿。什么意思？过去3年里，
陆先生向白薇小姐转账累计金额达1200万元，严重损毁了配偶的财产权益。所以陆先生，您需要向江琴女士支付1200万元。什么？我还要向她赔钱？你律师算的没错呀，1200万，你打算怎么还？妈，你到底帮谁？你就这么看着外人算计自己的亲儿子？陆承泽，我可以不要你这个蠢笨如猪的儿子，并且我打算马上收养小晴当我的女儿，之后继续住在我的家里做我妈。现在你们是兄妹，小晴，叫哥哥吧。为什么离婚，江晴轻轻松松就能得到所有的一切？好，江晴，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是不是要离？离就离。这不契约婚姻，我早就不想继续了。1200万是吧？行，我给。我的卡都被妈拿走给江晴了，哪里还有1200万？喂喂，这1200万你先帮我垫上，等公司分红下来，我双倍给你。我哪来的这么多钱？之前骗来的钱，全部都拿去填窟窿和买奢侈品了。承泽，那你以后会娶我？等我离完婚，非你不娶。想进我陆家，做梦！再怎么说，陆家不会不管这个儿子的。等我嫁进陆家，别说1200万，1个亿也能捞回来。就算借高利贷也要借，必须让他今天把婚离了。好，离婚的钱我来给。如果不彻底解决白薇薇，未来的事情说不定还会发生。怎么了？还不开心？他们去办理手续了，1个月冷静期。其实承泽心里还是有小晴的，我看得出来，只不过是被白薇薇灌了迷魂汤而已。就是太蠢，一点都没遗传我们的基因。真婷，其实我最担心的是，这再被白薇薇骗下去，承泽只怕是要散尽家财，动摇陆氏根基啊！那个梦，我真的越想越怕。儿子学歪了，我也有责任。你放心，我不能眼睁睁看着他毁掉自己，更不能让任何人动陆氏。那你有什么办法吗？敢让你不顺心的人，我都会教训你们。他不是觉得那个白薇薇对他的爱无关金钱和地位，那我就让他一无所有，看看他那位真爱会不会给他死会。陈管家，联系集团公关和媒体，宣布陆承泽适得其反，将他逐出陆家宗族，撤掉陆氏集团的一切职位。我老公也太帅了，好想亲。这样也好，人总要在逆境中才能成长。现在让他受点教训，总比将来栽大跟头强。小晴那边，你喜欢他，那我们就加倍赔偿。至于承泽，这是他自己选的路。谢谢老公，保养的不错，都没长白头发。看来每日锻炼还是有效果的。当初想着，至少要用身体留住我。妈，你干了什么？我刚刚带薇薇去公司，想给她安排个职位，保安连门都不让我进，这到底怎么回事？我安排的。啊？为什么？陆叔叔，承泽他就是心疼我，想给我安排一个清闲的工作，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啊？爸，你知不知道我刚刚在公司门口有多丢脸？放着好好的清闲日子不过，把家里弄得鸡飞狗跳，害得你母亲操劳受累，还有脸问为什么？既然你不想好好过日子，非要招惹祸害，那就从陆家滚出去！什么？你爸说的对，你们两个不是友情饮水饱吗？离开陆家正好可以证明你们伟大的感情，不是吗？爸妈，我是陆氏集团的长子，陆家未来的继承人。陆氏继承人？
我们陆家又不是只有你一个儿子。这两个老不死的想放弃陆承泽，绝对不行！那我处心积虑这么多年，岂不是都白费了？承泽，都是我不好，别为了我跟叔叔阿姨吵架。叔叔阿姨，都是我的错，我给你们道歉。喂喂，你没错，错的是他们，是他们是非不分，被江琴灌了迷魂药，冥顽不灵。陈管家，把合同拿过来，把它签了。从此以后，你陆承泽与陆家再无任何关系，毫无瓜葛。爸妈，你们要跟我断绝关系，把我赶出家门。这是你自己的选择。这两个老东西来真的，不行，绝不能签这份文件。叔叔阿姨，都是我的错，你们别吵了。承泽，我们先走。我不走。爸妈，你们真要跟我断绝关系？陆承泽，你这个蠢货，还不快跑！真签了这个文件，身无分文，一切都完了。好，断绝关系是吧？我签。喂，我就要向他们证明，我离开陆家，照样能过得很好。我相信，我们的爱情一定能够战胜一切的。没事的，陆承泽不管怎么样都是陆家的血脉，现在一时气上头，等气消，他们不会真的不管他。喂喂，我们走。吩咐下去，以后陆家没有陆承泽这个人，从此以后，陆家大门永不为他开启。这都1个礼拜了，陆承泽这个残废连个工作都找不到，全靠我贷款过日子。我国外那5000万的债，还有帮他贷的1200万，利滚利，一天一个数，不能再坐以待毙了。承泽，你这几天我看你在外面找工作，受尽了白眼，看着好心疼。要不你回陆家服个软？服软？喂喂，连你也觉得我应该回去跟他们摇尾乞怜吗？我就不信了，我不回陆家，会死在外面。看来陆家真的彻底放弃陆承泽，我真是受够了！陆承泽，你到底有没有本事？你自己心里没数吗？你个瘸子，离了陆家就是个没有人要的废物！喂喂，喂喂，你刚才说什么？我说你一个瘸子，离了陆家就是没有人要的废物，还真以为自己是什么天之骄子。喂喂，我们20多年的情谊了，你别忘了，我的这条腿就是因为帮你瘸了的。你说过你不会嫌弃我的腿的。不嫌弃？陆承泽，要不是我在国外欠了5000万的高利贷，想让你帮我还钱，你以为我愿意跟你这个瘸子在这演戏吗？谁让你这么不中用啊，居然和家里断绝了关系！我真是瞎了眼了，白白陪你这么久。喂喂喂，我为了你众叛亲离，在你眼里我这是个血包吗？你说的那些理解、陪伴、真爱，全部都是假的，全部都是算计吗？不然呢？谁会真心爱上一个瘸子？也就江晴那个蠢货真心对你，可惜啊，被你伤得遍体鳞伤。喂喂，我就不该把赌注压在你这个废物身上，我什么都捞不得。这些就当做是我陪你这瘸子这么久补偿。哼啊，对，事到如今，我实话告诉你，安排姜伟撞你的其实是我。那个傻子不过被我睡了几次，我骗他说我怀孕了，他就愿意替我承担所有。这江家还真是个个都是情种。哼，怎么会这样？江晴，
原来爱我的人一直是你，是我瞎了眼。江晴，你这么爱我，一定会再给我一次机会的，我一定会把你追回来。总裁好。强强，强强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知道我没有脸来见你，但是我必须亲口对你说，我错了，是我背叛了你，被白薇薇耍得团团转。所以你是被白薇薇甩了，来吃回头草了，真是可笑。陆承泽，我告诉你，我已经不爱你了，你走吧，以后不要来找我。我真的知道错了，我们不离婚好不好？求求你了。为什么你们一个一个都要离开我？喂，妈，陆承泽过来找我了，估计是被白薇薇甩了，现在跑来求我。哼，现在知道醒悟了。早知现在何必当初呢？我这就把他弄走，不能让他打扰你。强强，你原谅我了吗？你相信我，我真的彻彻底底醒悟了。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你已经醒悟了，但是我原谅不了你对我做的一次又一次的伤害。小晴，无论你做什么决定，妈都支持你。谢谢妈。我想清楚了。我们离婚吧。妈，我知道我很混蛋，把我劝劝他。身为男人，你愧对妻子，不孝父母，你还有脸让我帮你挽回？迟来的深情是负担，放手吧，啊！我错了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若你真的知道错了，想悔改，那就该找到真正的罪魁祸首。事情发展的差不多了，今日就让妈好好教教你。王总，你刚才撒钱的样子好 man 呢。只要把哥伺候好了，钱有的是。那些东西啊，在哥眼里都是粪土。白薇薇，高利贷还完了吗？这么快就找到下家了？高利贷？薇薇，什么高利贷？王总，你别听他胡说，我们都不认识，咱们赶紧走吧。走。恐怕你走不了。白薇薇涉嫌诈骗，还买猪杀人，警察马上就过来。哦，这位是王总是吧？要不你也去警察局去喝杯茶？我不认识他，我不认识他啊！王总，白薇薇，没了我儿子的支持，你也不过如此。承泽，承泽，你重新回到陆家了，对不对？我就知道你不会狠心不管我的。白薇薇，我们之间已经结束了。这一巴掌是替江晴打的。求我了。起来，走。江晴，真的不能再给我一次机会。陆承泽，我心意已决，我们已经没有回头路了。孩子，
自己做的事情自己承担，放手吧。小晴，我们走。对不起，真的对不起。小晴，你还有什么事是要跟妈说的吗？妈，自从我弟弟姜伟判刑入狱之后，我爸妈3天2头不是打电话就是发消息，不是哭诉就是威胁。他们让我把我弟弟给捞出来，我没有办法摆脱他们。小晴，你忘了妈跟你说过的话了吗？现在你是我魏献如的女儿，有妈罩着，你什么都不用怕。这件事情交给妈，妈会帮你把这些吸血鬼们清理得干干净净的。我只希望日后我的小晴可以为自己而活，活得精彩自由。近日，备受关注的假名媛白薇薇一审宣判，被告人白薇薇以诈骗罪、故意伤害罪数罪并罚，被判处有期徒刑15年。白薇薇这是罪有应得。程泽虽然吃了大骨头，但也算是醒悟，开始从公司底层做起。小晴也活出了自己的精彩。这一世我拼命挽回，结局应该圆满了吧？喂，妈，今晚10点夜色 VIP 一水的腹肌男，颜值身材都在线，还特会聊天。没问题。算了，要是被你爸知道，我就惨了。先挂了。夫人，出大事了！二小姐她要跳楼。什么？陆双儿，我这个重度恋爱脑的二女，上一世也是为了那个不爱她的奸圈太子爷傅林，要死要活，闹到跳楼。上一世被他吓得方寸大乱，我和老陆只能舔着脸去逼着傅家联姻，结果傅林因为没有娶到真正爱的人，而嫉恨上陆家，最后设计让陆家投资破产。这一世，我绝不能再重蹈覆辙。回家带路，我倒要看看这个小舔狗今天又给自己加了什么戏。是夫人。哟，陆二小姐，这天台上风大，方便垫妆啊。妈，傅哥哥说他不喜欢我了，我要是不能嫁给他，我活着还有什么意思？那你跳。啊！来了，还此一句不漏。上一世就是被你这道给唬住了，没发现你连跳楼的位置都选得这么安全。这辈子老娘清醒的很。妈，你刚刚说什么？我说让你跳，你不是觉得不能嫁给傅林就要去死吗？那你还等什么呀？那我要不要帮你找个起跳的角度啊？上辈子被你假跳楼唬住了，铸成大错，这辈子老娘非得好好治治你这个恋爱脑不可。妈妈不是应该就求我别跳吗？最后答应去傅家提亲吗？他怎么会让我去死呢？妈，你还是我亲妈吗？哪有亲妈让自己女儿去死呢？真是吵死了！为了一个根本就不爱你的男人，在这要死要活的，把自己生命当儿戏，就你这脑子留着也没什么用，早死早投胎，这下辈子还能清醒一点。夫人，使不得呀，这么高，他跳下去就没命了。我看他就是每次犯错误都被我们高高举起，轻轻放下，所以才敢这么肆无忌惮。今天我就是要告诉你，这个世界不都是围着你转？跳吧，你不跳，我帮你。你狠！你以为我不敢跳是不是？小姐，啊！我真的跳，就该你跳。跳之前记得把遗嘱说给我。你那一柜子限量版包包，我帮你处理，应该能卖个不错的价钱。妈，那是我的命啊！你的命不是为傅林而死吗？这命都不要了，还要包干嘛呀？我不管，我就要傅哥哥，没有他我活不了。
你闹这出，不就是想逼我去傅家给你提亲，给老爷子施压，让傅凛娶你吗？妈，你要是真答应，以后我都听你的。你做梦！走。妈，干嘛？你不是说喜欢傅凛吗？今天我就让你好好看看你的傅哥哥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。走。干杯！干杯！对了，林哥，听说陆家那二小姐又为你报名了。陆双儿，那个没脑子的舔狗，刮风给我送衣，下雨给我送伞，真是比我家狗还挺。不过凛哥，陆家势力不小，你真不考虑娶她？除非我疯了。要不是我家老爷子看中陆家那点恩情，我连见他都嫌恶心。那是，谁不知道我们太子爷早就说了，谁是自己救命恩人就娶谁。苏沫嫂子跳进冰河救2哥，这英勇事迹咱们可都听800遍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没错，默默是我的救命恩人，是我这辈子唯一要娶的人。都怪陆双儿那个蠢货，对我死缠烂打。我家老爷子也看中陆家那点资源，说不定我早就和默默订婚了。去吧，等我把他陆家那点价值给榨干，一个手指头。把牙关挺直了，我陆家的女儿，就算心被戳成筛子，这脊梁骨也不能弯。妈，我对他掏心掏肺，他为什么？哭什么呀？为这种人根本就不值得。别哭了。哎，酒精根本麻木不了任何情感。但如果你需要这点勇气才能看清的话，那你喝吧。慢点儿。我眼瞎，我蠢，我一腔真心为了狗。我再去找，我就是狗。来，叫一声听听。妈，你不相信我？我还真不信，你这句话我都听了800遍了，哪次不是转头又回去舔啊？这次是真的，我发誓。哎，别，你得坚持啊！你可是真爱至上呀。那真爱不就是不管对方有多渣，你都得喜欢吗？虽然你这真爱很让人瞧不起，还连累着爸妈在圈里抬不起头，但你得坚持啊！这为了真爱奋不顾身才是你陆双儿，不是吗？我去趟洗手间。走，换场。走，下一桌。走。陆双儿，你还真是阴魂不散啊！傅哥哥，我没有。你能不能有点自尊？怎么，跳楼没成，改跟踪了？傅哥哥，我真的没有跟踪你，我只是……跟踪我也没关系，我知道你喜欢我。这酒你要是一口气能喝完，今晚就允许你陪我。亲的。好啊。阿姨，妈妈说的对，我绝对不舔。傅凛，谁给你的脸敢这样跟我说话？陆双，你疯了！我清醒的很，这酒吧你家开的，你能来我不能来。以前是我太把你这个人渣当宝贝，从今我们你走你的阳关道，我走我的独木桥。你在玩什么把戏？欲擒故纵吗？纵你也配？妈，这渣味太浓，熏得我头疼。我们走。孺子可教呀。走。凛哥，你和陆双儿这是……别理他，装模作样的，不出3天，他就跟狗一样滚过来求我。
老公，我想跟你商量一下陆双儿的事。怎么了？是不是又是傅家那小子？不过这一次啊，他倒是硬气了一回，他当众泼了傅里一脸红酒。哟，真是出息了。但这恋爱脑晚期哪有那么容易根治的？今天是受了刺激，能清醒3分钟，明天人家傅里勾勾手指，肯定又摇着尾巴颠颠跟过去了。这丫头跟我暗恋他妈时的想法一模一样，不愧是我亲女儿。哎，既然双儿喜欢，不如让两家联姻。那怎么能行呢？你忘了我跟你说过的话了？那傅里根本就不是个什么好东西，就他这恋爱脑，迟早会害了咱们一家人，必须得想办法彻底根治。你的意思是？有些难抢，不亲自去撞个头破血流，还是不会清醒的。对了，老公，你说傅老爷子主动提起两家联姻，那他有没有说傅里那边是什么态度？傅里不同意，非要娶那个什么苏沫，和傅家要断绝关系，自己开公司。傅老爷子一气之下就把他所有卡都停，现在正僵着呢。上一世傅林娶了双儿之后，就是要开公司，以双儿以陆家的名义投资贷款，结果惹了一屁股仗。原来傅林不光是报复陆家，更是想建起公司后好取他的白月光。爸妈，快看，傅哥哥给我的朋友圈点赞了，就知道他心里还是有我的。就你这脑子，什么时候才能清醒？要不然我去给你报一个挖野菜培训班，技多不压身，你肯定能用得上。哎呀妈，虽然傅哥哥今晚说的话确实很伤人，但我仔细想了一下，他肯骂我，说明他在乎我。他要是不喜欢我，怎么还会来找我借钱呢？这一次没去提亲，还来借钱了。行，那这一世就将其就计，让双儿彻底看清这个渣男的真面目。对，妈相信你，傅里一定是爱惨了你，才会找你借钱的。他跟你借多少呀5000万。不是，闺女，妈虽然很支持你的感情，可这5000万不是个小数吗？这投资它能靠谱吗？哎呀，爸妈，你就放心好了，傅哥哥可是商学院的高材生，他要是创业肯定不会失败的。而且傅哥哥说了，等公司建起来，双倍还给我。行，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那爸妈相信你啊。我就知道爸妈最疼我，我现在就去告诉傅哥哥这个好消息。老婆，你不是不想让他接触，为什么？有些南墙不亲自撞个头破血流是不会回头的。既然他这么爱傅里，那我就让他好好看清楚他那傅哥哥到底是个什么样的人。妈，你找我？双儿，你这一个月陆陆续续的给傅里公司打款了1亿2千万，这笔钱妈不计较，但你居然以陆氏名义给傅里做担保，你知不知道，一旦那公司出事，我们陆氏集就会被连累到破产，陆氏集团几十年基业就要毁在你这一纸担保上了。妈，傅哥哥说了，公司已经稳步运营，那几个项目前景特别好。而且他今天亲手给我煮了一碗白粥。一碗白粥就把你骗了？1亿2千万，够喝几10辈子白粥了。罗夫人，傅帅的新公司暴雷，项目全面崩盘，还有陆氏担保，陆氏股票跌停，现在贷款还不上，破产了。怎么会这样？陆氏集团资金链断裂，近日正式破产清算，昔日豪门一夜崩塌，陆家别墅遭法院强制拍卖。我一想入伙了40多年，做梦也没想到会有今天。这房子没了，公司也没了，棺材本都赔光了，这让我可怎
这下可真完了呀，只能去我爷爷的爷爷留下的老房子里苟活了呀！哎呀，妈妈，对不起，我哥哥肯定不知道现在事情这么严重，我现在就打电话给他，他一定有办法。哎呀，我的画儿啊！哥哥，我们陆家现在破产了，现在别墅被查封了，什么都没有了，你快想想办法呀！陆双儿，陆氏破产关我什么事儿？当初是你自己犯贱，非要送上门贴钱。怎么，现在钱没了，就要赖上我吗？别打来了，晦气！凤莲，你把我们家害成这样，我的大祥子，妈妈，对不起，都是我把我们家害成这样。国女啊，别哭了，我们陆家破产无所谓，只要我的宝贝女儿能开心幸福，爸妈做什么都可以。你不是说傅凛他喜欢你吗？那这样，咱们一起去跪下求他，他一定不会抛弃你啊！我也会啊。好了好了，别哭了别哭了，要不先吃点饭，不管怎么着都不能饿肚子呀。来，吃一口。哎呀，这日子真是没法过了。我陆振廷纵横商海这么多年，哪过这种苦日子？要不是靠我爷爷的爷爷留下的这间屋子，我们早就在街头乞讨了。老公，你将就一下，咱们这都是为了女儿好啊。将就？我什么时候将就过？我走了。我先追你爸去啊。老公，你刚才戏演的真好。还是老婆教的好。来，吃个虾。你也多吃点。这2天夜里吃素我都饿坏了。对了，老公，今晚咱不回老房子了吧？老房子床那么硬，咱们去那总统套房吧。快吃。傅凛骗我陆家财产，害我们贞子，自己去逍遥快活。你欠我陆家，早晚要给我一个说法。傅凛，现在陆家破产了，陆家全部的钱都给你了。你能不能看在以往的情分上？陆双儿，你是真傻还是装傻？商场如战场，陆家投资失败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凛哥，双儿妹妹一片痴心，也是她爱你了。哎，她也配？她只不过是我计划里最愚蠢的一枚棋子罢了。陆双儿，实话告诉你，我只不过是为了娶墨儿，才会脱离家族创建公司。你呀，只不过是我娶墨儿路上的一块垫脚石。所以，你从一开始就在骗我。不然呢，陆双儿，你不会真的以为我会喜欢你这种没脑子的舔狗吧？你已经出局了，滚！别脏了我的地方。夫人，我跟你拼了！3天后，我和莫尔订婚宴。看在你过去的功劳上，我可以允许你和你那破产爸妈一起来，就当是我赏他们的一顿饱饭。夫人，是我眼瞎看错的，我一定会让你付出代价。老公，还是这个好吃。爸爸妈妈，
爸妈，我找到工作了，我决定送外卖养你们。哦，那个傅林根本就是个人渣，指望他帮我们是不可能了，所以我要坚强起来。我已经计划好了，第1个月成为优秀外卖骑手，3个月成为区域经理，最多1年我就可以收购外卖公司。到时候等我做大做强，我要让那个傅林悔不当初。加油，加油！女儿，你加油，好好干，爸妈的未来就指望你了。对，双儿，爸爸相信你，咱们陆家的人到哪儿都不能服输。啊，爸妈，大哥和弟弟呢？家里出了这么大的事，也没见他们呢。他出去挣钱去了，不然你以为我们平时吃的那些都是哪儿来的？对，出去打工去了。可是大哥那个腿，他能打什么工啊？一想到你大哥呀，我就心疼。你大哥他腿瘸，不好找工作，对，他去给人家当裸模去了。啊？大哥为家里付出这么多，我一定要努力送外卖，成为外卖第1女强人。不过双儿啊，这都是你大哥自愿的，还有弟弟住校，这家里的事我就没告诉他，你也别去学校找他，不要影响他学习了，知道吗？倩如，你看，这是陆氏集团上个月的财务报表，比假破产前还增值了10%。傅林以为他掏空了陆家，殊不知螳螂捕蝉，黄雀在后。对了，那1亿2千万的特殊资金流向怎么样？放心吧，都在监控之下。傅林他们公司的每一笔虚假交易、偷税漏税、非法集资，所有的证据都已经献给3个人了。就这些证据，足以让他身败名裂，牢底坐穿。时机差不多，那双儿还不是时候。如果现在告诉他真相的话，那股破釜沉舟的劲儿啊，就都散了，还差最后一步。好。尾号6678的外卖到了，哪位先生订的花？今天可是大喜的日子啊！哎，多喝点，敬你们。谢谢你，谢谢你啊！这不是双儿妹妹吗？怎么去当外卖员了？这是陆氏破产后的再就业方向。谢谢你的话哦。松我，你是故意的。陆双儿，你是真的阴魂不散，追我都追到订婚夜上来了。不是的，你是真的不要脸，你是真的贱。不过也多亏你们陆家无私奉献，要不是你倾家荡产帮我们公司也不会蒸蒸日上。有这种女儿，陆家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了。我要是他爸，干脆跳楼算。对，没错没错。这个人渣，都是因为你，害我父母现在年纪这么大，还在为我吃苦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
身份被闹冲这样都比花碰上多呀！一次什么条子？妾身，你敢！住手！傅凛，看你是吃了豹子胆，敢动我女儿！你们还敢拿身份压我？你们也配？怎么，在地下室吃糠菜的日子熬不下去了，想来讨口喜酒喝？你利用我女儿的感情，处心积虑骗走陆家资产，还当众羞辱她，你真不...你想娶苏沫，可是怎么不见傅家有一个长辈来啊？哦，我知道了，这傅家上下没有一个人同意你们这场婚姻。苏小姐，你这名分名不正言不顺啊！我傅凛想娶谁，不需要任何人的同意，更不需要那些墨守成规的老古董同意。默默，不管他们认不认可，在我心里，你才是我唯一的妻子。伯父伯母，你们要是穷的没饭吃，没蹭饭，我欢迎；但你们若是来闹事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你们说骗钱，那些都是正常的商业投资，更何况是陆双儿自愿。自愿被你用虚假报表蒙骗，还是自愿给你这个白眼狼做担保？差点把我们陆家陷进去。傅凛，你真当我们陆家是任由你拿捏的软柿子吗？你以为你那偷梁换柱的把戏真的天衣无缝？你血口喷人！什么偷梁换柱的把戏？证据吗？没有证据就是诽谤。证据？既然你诚心诚意的问，那我就大发慈悲的告诉你。是怎么回事？哎呀，我看不出来是什么造假，全部造假。傅凛公司造假证据，挪用资产揭露，铁证如山。我靠，这都是伪造的，都是伪造。至于第二份，傅凛先生，我们接到实名举报，并且掌握证据，现已涉嫌经济诈骗、偷税漏税等罪名，对你依法进行拘传，请配合调查。你们知道我是谁吗？我可是傅氏集团唯一的继承人，谁敢动我，我也不会让你们别走！还敢提傅家？诸位，傅家家本无姓，除了傅凛这个逆子，从即日起，我傅家与傅凛断绝一切关系。傅家家业仅由二房长子傅凛接手。爷爷，你怎么会放弃我？干出这种违法的事，还得罪陆家，傅家怎么可能还敢留你啊？起来！爷爷，爷爷，傅哥哥，干什么？爷爷，别走！爷爷，等等，为什么要抓我？你和傅凛已经有结婚证了，他的犯罪你要是知情，你也要服服。带走！不要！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傻女儿，你看看这个。我们陆家没破产，所以我们陆家没破产。不仅没破产，这一个月你爸趁机低价收购傅凛偷偷抵押的傅家祖产，
你哥做空他公司的股票，赚了这个数。那我转给傅领的钱呢？走的是特殊账户，都在我们的监控下。那担保文件呢？假的。那新闻呢？你大哥安排的。那我这些天遭的罪，送外卖吃的苦，算什么呀？纸上得来终觉浅，绝知此事要躬行，这叫沉浸式教学体验。陈婷啊，这次多亏了你们夫妻，我家这个逆子再不让他栽个跟头，以后怕是要捅破天了。老头子我这次欠你们陆家一个人情。傅老爷子您言重了，父母之爱子，则为之计深远。都差不多了，散了吧。走吧，走吧。哎，这是闹的。走了。双儿，经此一事，你长大了不少。我们希望你有一份自己的事业。这是送你的礼物，看看。希望你以后的人生可以不依靠任何人，也能闪闪发光。那这是外卖公司啊！我看你送外卖挺有天赋的呀。嗯。进。陆总，傅领在监狱来信，这已经是这个月第7封信了，您真的不看吗？以后这个人的信件直接处理，不用送了，明白吗？是。小杨，记住，一个女人一定要有独立的经济能力和安身立命的本事。把希望寄托在男人身上，是最危险、最愚蠢的投资。通知市场部，10分钟后第1会议室，我要听下一季度推广报告。好的，陆总。去吧。果然还是搞事业的最有用。傅氏集团前继承人傅领因涉嫌经济诈骗、偷税漏税等，被判处有期徒刑3年。傅领被判了3年，看来这次傅老爷子真没插手。上一世陆家被傅领陷害，这一世终于彻底扭转了。喂，陆太太，陈颖他把同学打了一顿，还关进了器械室，同学已经送医院了，你赶紧来一趟吧。你这孩子怎么回事啊？谁让你惹三少爷不高兴？道歉！张妈，快给我道歉！快点啊！道歉！妈，我没有错，是陆成影先撕了我的作业本，还推我。撕了又怎样？你那破本子，我家厕纸都比他多。住手！不知道为什么，每次看到张明明，就有一种莫名亲切感，十分心疼。陆太太，你可算是来了。今天程野不仅恶意损坏明明的物品，殴打明明，还将她关在器械室。若不是只把老师发现，那后果不堪设想。说，怎么回事？老师，你这话说的，程野可是陆家三少爷，金尊玉贵的孩子，他说什么都是对的。肯定是我们家明明自己惹三少爷不高兴了。我没有。也是当初夫人您太好心了，非要把明明和三少爷放一个学校。要我说，他就是天生的穷葡萄，读不读书的也无所谓，他也不配呀。程妈，你怎么能这么说你的儿子呢？明明他学习成绩很好，我资助他和程颖去同一所学校，是因为他值得。你为什么总是一副见不得他好的样子？你还是他亲妈吗？
妈，你为什么帮他说话？我才是你的儿子。张明明，你抢我的妈妈！我妈，长痛不如短痛，我们送你一程。小心！你是不是？你干什么你？当着我的面就敢这么放肆！道歉！我没错，谁让他抢我妈妈？我才是你的亲儿子，你凭什么对他这么温柔？我魏县如生的孩子可以平凡，可以顽劣，但不该是天生的坏种。陆成影性格如此阴质，到底遗传了谁？站起来！你打我！为了一个保姆的儿子，你打我！我打你是因为你品行不端正，我恶狠狠惩罚你。难道要任由你长成目空一切、漠视生命的纨绔吗？少爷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夫人，你怎么能对孩子动手呢？他贱命一条，死了就死了，还嫌脏手呢！你给我住嘴！现在就给明明道歉，否则我立刻联系管教学校，今晚就给你送过去。我没错，我会去寄宿学校。陈氏这个孩子对我下毒手，这一次我绝不能心慈手软，做不为怪。张妈，立刻给他收拾行李，现在就给他送过去。哎呀，使不得呀，夫人，少爷他金尊玉贵的，怎么能去那种地方吃苦头呢？你看在孩子还小，你就再给他一次机会吧，夫人。我已经决定了，你要是舍不得，我让保镖送。妈，走。张明明，你给我等着，这事没完！你给我等着！明明，不怕啊，今天这件事情是程颖的错，阿姨代她向你真诚道歉，对不起啊。明明，你不要有心理负担好吗？这个魏县如居然为了张明明把我送去管教学校，他不会发现了张明明才是他真正的儿子吧？别慌，儿子，你别自己吓自己啊！你身上的这个胎记，跟张明明身上的一模一样，这可是当年我用草药汁一点一点烙上去的。只要有这个胎记在，就没人会怀疑你的身份。没错，你就先进去委屈几天，后面再装个乖卖个惨就回来了。等我回来，我要让那野种知道，这陆家的一切只能是我的，谁挡我的路，我就弄死谁。走。还在想白天的事呢。你说老三这性格像谁啊？我之前只当他是被惯坏了，但是啊，现在我想想，他这根本不是顽劣，他这是恶。哎呀，这些年我对孩子的管教太少，是我的失职。我发现他尤其针对你，人家明明多好啊，这成绩优异，又懂事又有礼貌的。不知道为什么，我一想到明明，就会觉得莫名的亲切。明明我也喜欢，性格坚韧冷静，这个张妈对她确实是有点苛刻了。你也发现了吧？哪有自己亲妈这么辱骂孩子的，还不分青红皂白的让他下跪？每个家都有自己家庭的教育方式，这我们也不好评判啊。我想到这老三刚出生的时候，就那么小小的一团，那腰后还有一个可爱的三角形胎记。那时候我就在想，我只希望他这一辈子能够快快乐乐的长大。但是现在我也没有把握，不知道未来他会成什么样子。哎呀，别怕，程颖现在才16岁，以后好好管教还来得及。况且
他流的可是我们魏家和陆家的血，他只是一时性格偏激，秉性又不坏。秉性不坏吗？希望吧。喂，妈，是我知道错了。我现在每天晚上都睡不着，一直想和你说话。我想明白了，我不该欺负同学，更不该说那些恶毒的话。我会向张明明道歉。好，那你过来找我吧。真的吗，妈？你原谅我了？不是原谅，是给你一个真的知道自己错了的机会。明明，这是阿姨送给你的礼物，希望你喜欢。谢谢夫人。傻孩子，不用客气。阿姨每次见到你都觉得很喜欢。以后有事啊，尽管找阿姨。阿姨越来越觉得你长得像我大儿子小的时候。如果你是我妈妈就好。明明，以后你若是想阿姨了，尽管来陆家，这里随时欢迎你。张明明，这个野种，居然趁我不在来抢走我妈妈的爱！你等着，迟早弄死你！妈，我回来了。先去洗澡换衣服，一会儿吃饭。在学校我学习到了很多东西，我深刻的认识到自己的错误，以后我一定会改正的。看来陈宁说的没错，毕竟是我魏家和陆家的血脉，人能换到哪儿去？明明，之前的事都是我的错，对不起。没事儿。做错事就要认，我们还能做朋友吗？好。随便道个歉就信你这种蠢货。不过在陆家不好动时，必须想办法先把他赶出去。刚才程颖主动跟明明道歉，看来在管教学校真的反思了不少。不过明明那孩子真是让人心疼。既然你那么喜欢他，那以后就多让他来家里玩。好。不好了，先生夫人，不好了，张明明偷了少爷的钢笔。什么？你这个小偷！不是我偷的。爸妈，是他先偷了我那支限量版钢笔。等张明明小偷罪名坐实，一定能把他赶出去。哼！我没有偷东西。这笔不是什么限量版，是我捡废品攒钱买的。你撒谎，这就是我的。购买收据就在我书包里。时间是周三下午4点20，地点在中山路文具店，价格12.5块。陆晨颖的钢笔在上周五就被他摔坏了笔尖，我亲眼看到了。你闭嘴！这个小贱种，从我家滚出去！明明，爸妈，你看他故意摔倒装可怜。陆成宇，看来你之前都是骗我，你还要错到什么时候？我没有错，错的是他。你是我妈，你宁愿相信一个外人的话，也不愿相信你的亲儿子。混账！我看你真是无法无天了。陈管家，没收他所有的电子设备，关到2楼书房，没有我的允许，不准踏出半步。妈！儿子，来，饿坏了吧？快吃点。这陆家人也太坏了，居然把你关起来，不准出去！别碰我！谁让你来的？被人看见怎么办？赶紧走！
阿妈就是担心你啊。你现在最该担心的不是我，张明明。张明明必须赶紧想办法带他走，走得越远越好。我走了谁照顾你啊？你们走了，我才会过得更好。张明明只要在一点，就得提心吊胆一点。等有一天，万一他们发现了张明明才是他们的亲儿子，我该怎么办？可他们不是没发现吗？我不管，我再也不想看见他。你现在就去辞职，再也别回来。你们刚才在说什么？本来我还担心你自己在书房关禁闭害怕，专程过来看你，可没想到你不仅欺负张明明，你还要赶张妈走。张妈在陆家10几年，你凭什么让张妈辞职？看来他并没有听到前面的话。哎呀，夫人，你别怪三少爷，他就是太在乎你了，他担心自己的母爱被抢走，看你对明明那么好，他就是害怕而已。啊，我知道错了，我看到你摸他的头，还说你喜欢他，我害怕你不要我。他现在还是一个孩子，我是不是不该把前世的过错放在他的身上？程颖，只要你能改好，阿妈永远不会不要你的。妈，我明白，我再也不敢了。妈，现在怎么办？干脆一了百了，只要他没了，你就永远是陆家三少爷。还要怎么做？比如失足摔死。妈，你带我来这里干嘛？我作业还没写完呢。作业回去再写。这山刚开发好的，风景可漂亮了。妈妈，你第一次对我这么温柔。妈以后还会这么温柔，因为你去死吧！你生来就是贱命一条，一辈子都只配活在阴沟里。你死了，程眼就再也不用提心吊胆过日子了。哼！仙如，怎么了？不知道为什么，我心口突然疼了一下。是不是因为老三的事儿？你有没有发现，这程颖特别针对明明？他对他的敌意已经完全超出了小孩子正常争宠、嫉妒的范畴。你这么一说，确实是。每次我们一靠近明明，他们就想方设法阻拦，好像是刻意阻断明明和我们之间的接触。我真的是想不明白，但是我现在非常担心程颖的心理状态。程颖的教育还有他的三观，咱们必须扳正。至于明明，那孩子真的太苦了，我们也不能对他不管不问的。不好了，不好了！先生夫人，不好了，张明明坠崖了，现在在医院抢救呢。医生，现在情况怎么样了？孩子暂时没有什么危险，就是失血过多。孩子什么血型？抽我的血行不行？哎，医生，抽我的血吧，我是 O 型血。那太太，您先来给我做一份简单的化验吧。好，你在这等我一下。梅雨女士，你的血不能给张明明。为什么呀？我是万能 O 型血。这是您和张明明的血型及初步基因比对结果，你们是直系亲属，不能用您的血进行输血。直系亲属。医生，当务之急是先救明明，那先问你先用血库里的血吧。对，好。仙如，明明他是我的亲生儿子，
可他这些年却受了那么多苦。明明呀，明明，你要是有个3长2短，我可怎么活呀？张翠芳，管家说明明是跟你一起出去的，说明明究竟是怎么掉下悬崖的？我也不知道呀，我是跟他一起出去的，但是我先回来了呀。他是我的亲生儿子，我还能害他吗？他根本就不是你的亲生儿子。他明明就是我的亲生儿子，我没什么好解释的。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我们会调查的一清二楚。这年，联系医院，我倒要看看这狸猫画太子的戏码，当年是怎么在我眼皮子底下完成的。妈妈，你终于回来了！你怎么把他也带回来了？你让他走，我才是你的儿子。走，来，明明，妈，走。妈，放开我！放开！心如，监控查到了，当年在医院偷孩子的人确实是他。我什么都不知道，明明他就是我亲生的，程野才是你们陆家的孩子。没错，爸妈，我才是你们的儿子。陆承业，你别演了。其实你早知道张明明他是我的亲生儿子，对不对？所以这些年你才会像失心疯一样，处处针对他，陷害他。现实也才会毫无心理负担，毫无阳气。你胡说！夫人，不，孩子，你该叫我妈妈，我才是你的亲生母亲。从今天起，你才是陆家名正言顺的3少爷陆明明。什么？妈妈，你闭嘴！你才是陆家的少爷，这个小偷！我绝不允许你偷走我的家！去死！你疯了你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把他们抓起来，赶出去！不允许他们踏进陆家半步！老爷，夫人，这也可是你们亲手养了10几年的孩子，你们真的忍心就这么把他赶走吗？要我走也可以。看在他叫了你们爸妈10几年的份上，给我5000万我们就走。你们陆家家大业大，随便把个汗毛都比我要粗，难道你们就真的忍心他跟着我回去受苦吗？5000万！陆承颖霸占我儿资源，鸠占鹊巢，让我儿受尽折磨，整整16年，你还想要钱？做梦！你们不能这么绝情啊！我替你们陆家养了这么多年的孩子，我没有功劳也有苦劳，难道你们有钱人就能这么翻脸无情，这么没心肝吗？睁大你的狗眼好好看看，你儿子在我陆家金尊玉贵养了10几年，我儿子这10几年在你家过的什么苦日子？吃不饱穿不暖，动辄打骂，伤痕累累的，到底是谁没心肝？从今天起，陆承颖不准姓陆，改名后跟你回去。从此以后，我们桥归桥，路归路，恩断义绝。保镖，把他们拖出去。你张明明，你也不认我这个妈的吗？你就这么看着他把我赶走？我不叫张明明，我姓陆，我是陆明明。这里才是我的家。妈，我以后听你们的话，求您不要赶我走。我是程毅，我才是你们的儿子。爸爸，就这么放过他们？当然不，他们盗忘我儿子，还想害死他，我怎么可能就这么轻易放过他们？只不过推明明这事我没有证据，我想抓他们个人赃并获，那就只能先将他们逼向绝境。你的意思是，等他们狗急跳墙？来，儿子，趁热吃。妈明天就去找一份工作，赚钱给你买肉吃。这种猪吃你留着自己吃去吧。
我早让你带着那个野种滚，你偏不听。现在这次飞出门了，你满意了？儿子，你别担心啊，陆家那么有钱，甚至缝里漏一点，都够我们过半辈子的。妈一定再去要些钱，带你过好日子。我跟着你会有好日子过？我要的是陆家少爷的身份，继承亿万家产的资格。除了把我拉下阴沟，你能给我什么？是你们先不要我的。既然我不好过，谁也别想好过。真是一群蠢货，连窗户都不关严，真是得来全不费功夫。这明明老睡不安稳，我陪了很久才睡踏实。这孩子以前过得太苦了。以后的日子还长，我们有的是时间慢慢补偿他。一切都慢慢来，只要他健康快乐就好。对了，明天是明明第一次去新学校，我想亲自送她。你早上能晚点去公司吗？好。快喝呀，快喝呀！老婆果然料事如神，这小兔崽子还真敢回来。天生坏子，我们尚且是他父母，他就做出许多大逆不道之事。如今被赶出家门，必定报复。你以为你为什么能这么顺利的溜进陆家，还顺利的在我的牛奶里动手脚？这么愚蠢的把戏，还敢来蒙我？你是故意的？明明追赶我没有证据，我拿你们无可奈何，所以故意将你们赶出家门，逼你们入绝境。我就是想看看你们还有什么后招。你果然没让我失望啊！如今证据确凿，认罪。凭什么认罪？是你们先抛弃我的。我给你们当了10几年的儿子，你们说不要就不要。是你逼我的，你们统统都该下地狱，都该死！爸爸妈妈，怎么了？你怎么在这儿？都是因为你，这个小野种，抢走了我的一切！我掐死你！掐死你！明明，没事吧？快报警！这种天生坏种就该进警局，受到应有的惩罚。好。警察同志，警察同志，警察同志，陆家心狠手辣，欺负我们孤儿寡母。我替他们要了这么多年儿子，如今他们翻脸不认人，强行把明明抢走，还把我的亲生儿子也送进了警察局。你说这天理何在呀？真的，这家人也太过分了吧！撒谎！明明就是你当初在医院里给我调包了，负责了我的人生。警察同志，张翠芳拐带婴儿，并且长期虐待我的亲生儿子陆明明，证据确凿。这里面是10几年前医院产科的监控录像，还有我儿子陆明明身上多年积累的伤痕医学鉴定。没想到是这现场，都是假的，都是伪造的。张翠芳，你涉嫌拐带虐待儿童，证据确凿，铐起来，详细审讯。冤枉！我冤枉啊！警察同志，我冤枉啊！张成颖，你杀人未遂，且有严重暴力倾向，依法处理完毕后，将移送至少年管教所进行强制矫治教育。带走。
冤枉啊！警察同志，我冤枉啊！张翠芳因拐卖儿童罪、虐待罪，判处有期徒刑7年，即日生效。我的儿子是人中龙凤，我的儿子是人中龙凤，我的儿子是人中龙凤。看不出来，咱们老陆家还有隐藏的学霸基因啊！明明，别太拼了，小心变成小书呆子。谢谢二姐，我做完这道题我就去休息。这是国外夏令营的邀请函，哥自己赚钱，给你包的。好，谢谢大哥。终于，一切的阴霾、伤痛都过去了。这一世，陆家定会有一个美好的未来。以后都是好日子。来来来，拍照了，拍照了啊！大家看我这里，来，准备，3、2、1，茄子！我曾以为人生最大的悲剧是所托非人，后来才知道，人生最大的幸运是失而复得。